哦，国民党的立委翁晓玲提出修改宪法诉讼法，大幅提升宪法法庭的运作门槛，被绿营质疑呢，根本是要瘫痪宪法运作。你这种计划补偿，我觉得这个是应该提出事先的。蓝白退回中央总预算以及修原住民禁法补偿条例，立院民进党团总召柯建铭都喊要释宪，国民党立刻出招，要直接修宪法诉讼法。我是在建立制度，我不是为了什么要攻击宪法法庭，对他这个是错误的理解。国民党立委翁晓玲说的制度是将现行法规宪法法庭做出有效判决，十五位大法官中需要三分之二出席，二分之一同意，改为三分之二出席，三分之二同意，等于至少要有十位大法官同意才能判决。但是十月将有七位大法官任期届满，蓝白立委只要一直不同意新人事，就只剩八位大法官，根本不可能达到所谓的新门槛。翁晓玲他的思考跟我们都比较不一样，有他奇特的想法，希望国民党不要挡这个大法官的提名。报复性行为就是一个对于我们行使大法官行使从前的稍微做很大的侮辱。面临十月即将到来，不仅国民党团书记长林思明预计27日要将修法通过一读，国民党团新任首富王鸿薇也坦言势必会加快脚步，非常可能成为优先法案。民进党是一直想拿着这个大法官当他的挡箭牌，当他的保护伞，跟国际接轨的时候，民进党又拿出这个大法官释宪来打压立法院。立法院蓝营挟人数优势狂出招，立法院战场扩大成宪法法庭之战。白委方面态度仍然保留，民进党挑战重重，得设法接招。记者吴淳君、廖凯晨采访报道。